好，什么叫投影点？什么叫对称点呢？实际上这是针对因为我们现在谈到直线方式嘛，所以要讨论的时候也是一样，用直线方式来讨论。假设我今天给各位一个直线，假设这是一个 L 的一个直线，然后在 L 呢异于 L 上面的另外一个点，假设这个点叫 P 点，那我要从 P 点找到对这个 L 直线的一个投影点的话 ，P 在 L 上面的投影点，那指的是什么意思？也就是说，我要在 P 点上面呢做一条垂直线，好，垂直 L， 那这一段垂直下来的这个垂直线跟 L 相交的这个点呢，我们把它叫做 Q 点好了。那这个 Q 点呢，我们就叫做投影点。从 P 点做一条垂直线，垂直 L， 那跟这个垂直线跟 L 的交点，我们就叫做投影点。那对称点呢？我这个垂直线做下来以后，这一段有一个 PQ 的长度，然后我通过 Q 点之后呢，我再往下再取段距离，取跟 PQ 这样长度的距离，好，假设到这里，这有个点，假设叫 P' 点。那这 P' 点呢，取出来的一个条件是因为从 P 点做一条垂直线，垂直 L， 那跟 L 的交点这一点叫 Q 点 ，Q 点再称为投影点，然后再从 PQ 这个之间呢往下延伸。做一段 PQ 的长度跟从 Q 点做一段长度跟 PQ 一样的长度，那这一点就位置叫 P'， 那这个 P' 点我们叫做对称点。好，所以这两段长度怎样？一样。好，那我们正在解题的时候，你要注意什么事情呢？这边我们虽然讲到投影点，讲到对称点，但是如果你观念了解的话，其实都跟直线方式有关。这是 L 直线，请问你 PQ 这个直线跟 L 有什么关系？垂直，垂直的话有哪些观念可以用？斜率相乘是-1，所以第一个，我如果要找对称点、找投影点，一定都会找跟 L 垂直的直线。所以垂直的直线找出来的话，那我要找交点，交点的话就是投影点，然后找对称点怎么办？对称点刚刚讲 PQ 跟 P' Q 这两段的长度怎样？一样，所以 Q 点是 P 跟 P' 的总点，所以这个 Q 实际上是 P' 的总点。那终点距离公式还记得吧？终点公式坐标向下距离除以2。所以我们接下来去会谈立体，那谈立体我们用到了投影点也好，对称点也好，实际上都是要做跟直线怎样垂直，然后找交点，交点找到之后。P 点、Q 点、那 P' 点，我都可以按照这个终点的公式呢，去把 P 点、Q 点跟 P' 点的关系式找出来。所以有时候投影可能会给你过 P 点，那你要找到投影点，找到投影点之后你要找对称点，那我就找终点公式。那有时候可能会给你给你 P 点，给你对称点，让你找投影点。那投影点就是这两个点的终点，所以我们可以用这种方式来解决我们要的一个问题啊。好，所以这是投影点跟对称点的一个解释。你们不了解的 ，OK 哈，那我们就来看例题哈。在各位的讲义上面呢，它有叙述一下投影点啊，然后对称点分别代表什么意思？那这个地方请各位自行参考哈。反射的部分，等一下我们再来谈。我们先来看一下第15题。第15题里面，它给你一个点，给你一个直线。3个问题要你：第一个找投影点，第二个找 A 到 L 的距离，第三个找对称点。好，我们来解看看哈，应该怎么处理呢？来看一下 ，A 点有了 ，L 有了，跟刚刚一样，我画个图形辅助你。但这边 S 加 Y 减3等于，你可以直接在坐标平面上面把它画出来。一般我会建议各位，你就画一个简单的图形就好哈。假设我今天是 L 直线在这里 ，A 点在这里，这是52，所以我投影点应该是从 A 点做一条垂直线下来，垂直 L 的这个点。那这个点我把它叫做 B 点好了，这个就是所谓的投影点。那这里呢取一个 A'， 这个叫什么点？
这个叫对称点。好，当你把这些的概念呢都弄清楚以后，那你要找点的坐标就比较简单了。所以第一个动作，你要把 AB 的这个直线找出来。那这个直线跟 L 垂直，还记得怎么假设吗？怎么假设？假设 AB 的直线跟 L 垂直 ，L 是 S 加 Y 减3等于0，所以你怎么假设呢？还记不记得老师跟各位讲了，如果两个直线垂直的话，平行的话 S、Y 系数相等，垂直的话 S、Y 系数要调换，然后 Y 的系数要变化。所以这两个都没有写，系数代表多少？1，所以还是写了 S 跟 Y。那这里是加，我这里就写成减。好，加一个常数 k 等于0。好，那这个直线有一个位置数 k， 有没有通过 A 点？有 ，A 点是2，所以把 A 点带入，把它带入。带入以后，我可以得到5减2加 k 等于0，所以得到2k等于多少 ？k 等于-3。所以我现在要找投影点 ，B 点的坐标的话呢，怎么找？把 S 加 Y 减3等于0，就是这条直线的方程式，跟我这条垂直线的方程式 S 减 Y 加 k S 减3等于0，两个是怎样？解联立。好，这个应该很简单吧 ？B 点坐标等于多少？两个相加 y 消掉，2s 减6等于0 ，s 等于几 ？s 等于3，y 等于几 ？s 等于3，y 等于0。所以 B 点知道了，所以我现在 B 点的坐标呢，30。好，那我们先把对称点找出来 ，a' 等于多少？你刚刚讲 B 点是 A 跟 A' 什么？中点。那现在我对称点不知道，我假设它是 AB 好了。好，所以我们就列出一下它的坐标。好 ，B 怎么样？没错，没有调好。A 跟 A' 的中点是 B 点，所以我把 S 坐标相加5加上 A 除以2，S 坐标相加除以2会等于几？会等于3，所以从这里我找到 A 等于多少？等于1，再来另外一个 B 2加上 B 除以2，这个坐标等于多少？0，所以你的 B 会等于多少？-2，所以我可以找出我的对称点 A' 的坐标会等于1-2。好，我现在是不是找到投影点？我找到对称点，这两个大家都知道了。还要你找哪一个？题目上面要你找哪一个？哪一个？哪一个？距离 A 对 L 的距离是指这一段，对吧 ？A 到 L 的距离，A 到 L 的距离等于多少？是不是等于 AB 的长度？对吧？然后 A 点知不知道？知道。B 点知不知道？也知道。那两点距离怎么算？两点距离，坐标相减，平方和，所以等于根号 B 点坐标跟 A 点坐标相减，我们用 A 点减 B 点，5减3的平方加上2减0的平方，好，这个取出来多少？2的平方加2的平方，8，开根号，2根号2，出来没有？站着，第一节课哎。好，讲投影点也好，对称点也好，在处理的过程里面，你记住几个观念。刚刚这个图形啊，找垂直线，然后找交点，交点的话，你用中点的公式可以把对称点找出来。然后找点到直线距离的话，你就利用两点距离公式就可以找。好，你把它补充一下，然后把旁边的那个练习题呢，你先写写看。